香香酒意，美好回忆，生活的小确幸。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香香酒意咖啡庄园的红豆师酒意。其实这个影片已经录超过1个月了，但是因为后来就在忙台北展的东西，所以一直到现在才把影片给剪辑好。这边还是要非常感谢来台北展看我们的大家，谢谢你们，有你们的支持跟鼓励，是我们走下去的动力。这次的礼盒上面有非常可爱的插画，盒子非常的厚实，而且非常的有质感。台湾是一个会有台风的国家，台湾的咖啡在这样特殊的环境里，也造就了特殊的咖啡风味。而这一次的礼盒里面会有18家的台湾咖啡，12家的国外咖啡庄园，总共会有30包的浸泡式咖啡。那这些咖啡呢，分别由台湾30间不同的烘焙业者去做烘焙，特别推荐给喜欢尝鲜的朋友。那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今年的台北国际咖啡节是改成线上咖啡节。说明书的背面呢是浸泡包的使用说明，里面还附了一张小海报。那这个小海报呢，上面就是这30间咖啡业者的照片。里面的内容物是长这个样子的。小麻袋里面装的呢是这一次咖啡节的专属咖啡杯，一起来看看它长得怎么样吧。这个咖啡杯的材质是陶瓷的，底部的造型也很特别，正面有这次台风咖啡的插画，底部有制造商的 logo。那也有一份关于咖啡杯的产品说明书。我今天呢打算用盲测的方式，还不要先去看背面到底是哪一家的咖啡，那就是直接做冲泡跟直接去喝看看。那我们就来拆封吧。这个方向要拆，不太好拆，不是惯用手。那它里面呢，跟我们就是不是我们一般看到的滤泡式的咖啡，它是这样子浸泡包的，放进去。是说多少？我弄到170了。好了，没关系，那就先这样。那我有稍微把它就是晃动一下。时间到了 ，OK。然后就可以来享用啦。那我先喝一点看看。我觉得好像可以不用这么淡。170的水对我自己来讲啊，比较薄了一点。给大
大家看一下今天的天气，其实外面天气蛮好的。OK， 妈妈在那边，看到吗？妈妈在蹲在外面，她是在忙，可以把她呼唤进来，喝咖啡了。来呗。所以它就是会跟手冲比起来，它稍微会比较浊一点，这样看得到吗？那你吐出来啊，反正它就跟杯测的意思一样，它就是。就只有一杯不够饮啊，就好几杯杯测这样子才够饮。这是哪一个？不知道我弄盲测的没有啊，他没有写。有啊，他会写在背面，然后但是我是想说，喝了以后再来看这是哪一家的咖啡。它这一支在中温的时候，水果的调性就跑出来了。柑橘、巧克力。那我要看咯，我要来看一下是哪一间的。噔噔，这个是百胜村的波旁厌氧水洗60小时。决定要用杯测的方式，再随便拿个4包，那顺序就这样吧。然后一样是大概2分的时候，稍微把它动一下，动4下，1、2、3、4，有那断掉了，吓我一跳。那我让它大概泡个3分20秒。还好我一开始没有弄得很满。太太。来哟，你不是要杯测？我弄好啦，4杯，只是有一杯有一点掐透出来。第1杯我觉得还蛮好喝的，第2杯好厉害哦，第2杯我猜有可能是艺妓，可是说我觉得各有特色啦。这4杯，哇！来看一下第一杯是，我以为全部都是台湾的豆结果这一个是巴西的豆子，新世界厌氧红蜜。第1杯，然后第2杯，结果我们都猜错了，它不是 Geisha， 它是 SL34 跟 SL28， 然后是肯雅的豆子。所以我误会了啦，我里面应该是18家的，10几间的台湾豆啦。是哦。然后都是台湾的烘焙师烘的，然后这是咖啡侍者的，哇，这支真的好喝。好，然后第3个这个是洪都拉斯的卡杜拉波旁，它真的喝起来稍微比较巧克力的调性。然后第4杯是巴拿马的卡杜拉水洗。对了，我刚刚也以为都是台湾豆，所以我误会了，不好意思，拍谁？然后我刚刚发现就是它每一个包装的这边都有右下角都有附上那一家咖啡的 logo。所以就是可以认识30间的烘焙业者，认识30个处理厂，30个庄园的咖啡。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按赞。有任何想说的，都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们哦。
台风咖啡的购买方式放在资讯栏里面。我们下次见啦，拜拜。